我们预估今天下午以后，东半部地区的雨势会增大。就今天下着雨，我们发布豪雨特报，宜兰、花莲、台东在今天下午以后到晚上会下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。台风一直靠近，也预估今天晚上以后，北部地区的雨势和风也会逐渐增大，甚至中南部地区在今天晚上以后，可能有一些云过山脉，会造成断续下雨。但是明天清晨开始，连中南部地区雨势都会逐渐增大。